收到直播的通知了，来，我们慢慢等其他同学上线哦。刚好呢，我这边的电脑也在连线。那今天我们要来聊一聊，聊什么？哎，我把声音关起来哦。我们在上一次的上个星期，我们有跟大家一起聊一聊壁刀的，就是大家对于壁刀的一些迷思，对不对？啊，因为一直以来其实壁刀杀 ，Hello， 苏倩，晚上好哦。因为一直以来这个壁刀杀这三个字呢，我相信困扰大家很久了啦。因为如果说按照很多我们认知的一个定义上面的话，我开门哈，开门看窗。从家里面往外面看，啊，哪里都有壁刀煞，啊，那大家对于这个，壁刀煞的一个传统定义，都会觉得哇，这个真是非破财、健康、什么家人感情、运势都会有不好的影响，对不对？啊，那这样子是不是代表就是说，那个现在都没有地方可以住了呢？不一定嘛，关键就是说我们要了解真正壁刀煞啊，它实质的定义是什么，这点非常非常的重要。啊，那所以在上一次的上个星期，应该星期四吧，啊的直播有特别跟大家来聊了一下，到底怎么样去判断真正的壁刀，对不对？好，那聊完了，知道聊完的壁刀定义，我们可能要很客观、很理性的去判断之后呢，那在今天就要跟大家来讲一下啊，也不要说讲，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哎呦，那我们要。化解壁刀的话，我们应该要怎么做啊？那当然，化解壁刀的方法有非常非常多。那最常听到的，无非就是说啊，你可以挂什么山海阵啦，对不对？挂什么一些其他的化煞物啦，啊，不管是什么，算了，其他的那些化煞物就不讲了，好了，免得别人认为会有针对性啊。反正就是化煞物啊，就觉得说，反正只要有外部的形煞就挂化煞物。但是真的是这样子吗？你说以前的人啊，以前的这个老祖先，他们并没有那么多的化煞物啊，啊，没有什么八卦镜啊、山海阵啊，没有，以前的人哪有这种东西？这是后来被创造出来的，是不是？那他们在发现壁刀的时候，哎，或者应该这么说，以前的人以前是没有壁刀的啦，啊，以前没有壁刀。那当他们发现有类似壁刀这一种，哎，不管是它的外观看起来不讨喜啊，觉得很像形煞。啊，又或者就是说呢，哎，它的实质上它会产生一些不好的气流，对房子有一些冲蚀啊。那以前的人到底会怎么做？今天就跟大家来聊这个，好不好啊？所以呢，先帮我把直播分享出去喽。哦 ，Hello， 美娟晚上好 ，Spring Yong 晚上好。好的，来，今天我们新上来的同学，我们今天还是要把这个壁刀哦，上次跟大家承诺过了哦。壁刀的化解方法、判断方法，我们都知道了。化解方法怎么做？哎，那我们要在讲化解方法的时候，很简单，我们要先知道问题的源头在哪里。我们一定要知其然，也要知其所以然啊！这是我非常非常重视的啊！不论是我也好，线上的同学也好，你们一定要知道任何煞气它的要形成的原因，还有条件是什么。因为只有知道形成原因和条件之后，我们才能够找到正确的解决方法。不要囫囵吞枣啊！囫囵吞枣什么意思？别人讲什么你就跟着一直在做，就做到最后，你问题根本没有解决，因为你没有抓到问题的源头嘛，是不是啊？好的，来，裴修晚上好哦，朱迪、舒兰、阿香，所以来，我们今天啊再来复习一下，好不好？来，很简单的复习一下哦。来，到底什么是壁刀？啊，上一次如果说有看直播的就知道啦，先帮我把直播分享出去哦。基本上壁刀的定义，我很快的讲啊，壁刀的定义词就是，哎，房屋的外边或边角哦，然后直接冲射房子自身啊，就冲到我的房屋啦啊。简单的说，别人的对面的啦、左右的啦、后面的啦，哦、啊，它的只要房子的墙壁。
或者是这个墙角啊，它有对到我家，这个就算壁刀啊。这个最通俗广泛的定义是这样子。但其实壁刀再怎么说，它被归类上它是形煞。那形煞要怎么样成就呢？第一个，我指啊，它为什么会成就？第一个，它因为它外观看起来不讨喜，像一把锋利的刀，看起来有压迫感，很不舒服。第二个呢，为什么壁刀会被这么诟病，会认为说这是很严重的煞气？因为它会产生垂直的气流，那这个垂直的气流呢，它会沿着墙壁，哎，直接冲射到我们的房子，那对我们产生一些不好的刻印啊。关键就是这样子了啊。好的 ，Hello， 小赵，晚上好 ，Manny， 丁丁，晚上好哦，玉慧，还有我们的玲玲上来了，丽萍上来了 ，Sunny 啊，哎 ，Ashley 也上来了哈。好，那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来针对这一些啊，针对这一些呢，我们就来做这个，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到底怎么样来化解啊？那当然，我们也很重点式的，好不好？我觉得这是重点了。我们在上一次啊，破解壁刀迷思第一集里面有很明确的告诉大家，壁刀要形成的六个条件啊。那我们再很快的来复习一次，好不好？来。壁刀要形成的条件、哦、有这六项、哦、有这六项，有高度、距离、深度、角度、完整性，还有一定要产生气流、啊、如果说呢有不清楚的同学的话，你们可以去看第一集的回放、啊、去看第一集的回放，那第一集里面非常的清楚跟各位同学来分享怎么样来判断壁刀对我们到底有没有影响、哦、好好了，那然后我们的形成条件复习完了，那再接下来咯，我们就要进入今天的重点，到底我要怎么样去破解它，好不好？怎么样来破解它？好的，那我想今天哈，我会分成两部分啊，应该是说破解的方式我分成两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就是说，诶，我看上去它是壁刀，或者就是说它，我在看出去，不管是说外观也好，实在的一个状况也好哦，会让大家认为说，哎，这是有一个实际壁刀对我们产生的影响。好，那我们可以怎么做？好，那首先呢，哎呦 ，Yoko 晚上好，珍珍晚上好，玉丽晚安吉祥，帮我把直播分享出去哦。首先我们先来看这个形煞的部分哈。来，所谓的形煞，我还是要再重申一次，形煞壁刀会形成形煞最关键的一个原因是它外观像一把锋利的刀，而且看起来有压迫感，不舒服。好，那这个形煞，接下来这一点哈，这个照片是我们在都市生活当中很常见的，好不好啊？如果是住在这个台北市的，看到其中一个建筑，应该就知道这是哪一区了啦，好不好？但这一区我们就不用过度去解读它，好吧？可是呢，这一个画面是我们在都市这个丛林当中很常见的一个状态，对不对？好，那我们这样看出去，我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来，如果说是一般的这个人的话，就会说了，哦，这里有一个壁刀，然后这里有个壁刀。这里有个壁刀，这里又有个壁刀，这里有个壁刀，这里有个壁刀，这里有个壁刀，还说上面这个，哇，这个尖尖的，哇，这个叫做大煞气。为什么？哇，这像一把尖尖的头，这个叫做火行煞。哦，火行煞又在你的右前方，因为我这个照片拍出去是在右前方白虎边嘛，对不对？哇，这个叫做什么？这叫白虎抬头，嚯嚯啊，口舌啦，是非啦，血光啦，意外啦，女主人有问题啊，什么问题都来了，是不是？好，来，我就以这张照片了、啊，我们很客观的去思考一件事情。来，各位同学，你们看到了这个画面，你觉得这几栋建筑物，这几栋建筑物，一、二、三、四，距离我们远不远？你们觉得距离远不远？远不远呢、啊、？Hello， 东东，我看到你了 ，Kitty， 佑琪，晚上好、哦、我再把这个拿近一点啊，拿近一点。来，我们要很客观的判断一件事情啊，判断一件事情。来，这里有几个建筑，一、二、三、四，有四个建筑物，对不对？距离我们远不远？远啊！来，远的定义是什么？我再分享一次啊。其实远的一个定义，我们就判断。这里我假设了，来，这一层楼最高，对不对？我们去想象一件事情，在这个画面啊，我不是诅咒它哦，但我们想象这栋楼如果说垂直这样子咻倒下来，如果说不会碰到我们的房子，基本上它就已经
够远了，懂吗？所以哈，为什么我会想要开这个直播？因为我希望把很多的一个我们常听到的外煞哦，或者很多这种风水的名词，我把它量化。量化定义就是说，大家因为每个人对远的定义不一样，对不对？那可是今天如果说我能够很务实，哎，反正这个高楼有多高，它倒下来不会碰到我们自己，这个就叫距离足够。距离足够的前提之下，它距离我们越远，那其实它的这个形煞对我们会产生的影响就越小啊。所以呢，哎，我看有很多同学都已经说了很远哦，对不对？啊，这距离非常非常的远，对不对？那既然距离远的话呢，各位同学，我们就很客观的去思考这件事情啊，我们去认定这个事情，就算它看起来像是一把刀，就算它看起来有壁刀，可是它对我们也不会产生实质的影响。为什么？因为它距离太远了，距离太远的话，就算它有气流，它也冲不到我们。好，那再接下来咯，可是我相信很多人啊，因为那现在长时间接受到许多不同的资讯啊，有很多资讯就告诉你啊，有形必有灵啊。我上次在直播的时候，我就已经跟各位同学啊提千叮咛万交代，一定要仔细思考这句话，因为这句话如果我们啊不当去使用解读它的话，你没有房子可以住了，好不好？来，这个就是标准的一个啊，一定会被解读为有形必有灵的。它在我们阳台的右前方，阳台的右前方，我刚刚说了，俗称的虎边嘛，大家最喜欢讲左青龙右白虎了，对不对？那虎边希望怎么样？虎边希望要低，不要高。更何况我这个虎边看出去又有一个这么高的一个尖形啊，那如果说是很多人去解读的话，一定会把它归类为大凶，这个房子绝对不能住啊。可是我要告诉各位，因为距离够远，所以呢，它的这个什么什么白虎抬头啊，这个什么斜光意外的影响完全不存在。OK， 那么重点来了，就像我刚刚讲的，大家已经长时间接触到这个讯息了，总是会觉得啊，虽然老师跟我讲说这个影响不存在，可是我每天早上起床一看到屋外的这个景色，我就觉得不开心。这个时候可以怎么做呢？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利用现代的一些设计啊，装潢的产物叫做什么？窗帘。可是选择窗帘很重要，因为我非常注重采光，干净整洁明亮。这个明亮最好的这个来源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大自然的光嘛。所以我们在选择窗帘的时候，哎，我建议选择这三种哦。来，首先第一个我就不讲了啊，第一个在哪啊？在这里，因为左右相反，有的时候，好，移回来了啊。这个我就不多说了啊，这个叫做纱帘啊，这个叫做纱帘。那有纱帘有什么好处呢？因为我们看哦，当我们安装纱帘的时候呢，外面其实它是有房子的，本来是有房，我近一点啊，外部本来是有房子的，可是它装了纱帘之后呢，它外部的房子被雾化了。那我们就想象回头去想看看刚刚那个高楼。如果说因为它本身距离我们很远啊，那所以我们只要在家里面的门窗安装纱帘，哎，它就能够把外边的形给淡化掉，那我们看着就不会心情不好了嘛啊。第二个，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叫做百叶窗。那百叶窗我相信很多的这个同学家里面都有。好，第三个，这个叫做调光帘啊。那为什么会建议各位同学，如果你们的屋外看上去有不好不舒服，类似我说的哈，是类似假壁刀的这种情况，你们使用纱帘。因为这个利用这三款的这个门窗帘哦，它不仅能够把外部形煞不好的形体给淡化，但是它不会影响到采光。其实这样我们很自然而然就把刚刚看到这种不舒服的景色直接给化解掉了啊。这是最简单的一个方法啊。但是这个方法它要必须要基于什么？基于就是说这些建筑物距离我们够远啊，对我们根本就不会产生实质的影响，我们就可以用这些生活上啊现代的一些装潢的这个小物啊，窗帘应该可以算是小物了啦哦，那就可以很有效的化解了，好不好？所以来帮我把直播分享出去哦，哦，那这是针对形煞的部分。好，那再来嘞，再来就是我们针对实质上
一个实质上壁刀真正会对我们产生负面影响的这个原因叫做什么？叫做气流啊。先跟各位同学说声抱歉啊，本来今天晚上的直播应该是要用外面的大荧幕的，但是因为呢这个行程那个耽误的比较晚，那所以回来来不及准备啊，那所以今天呢这个我们的直播的内容呢，我是用这个非常可爱的小平板，你看这小平板多可爱啊，它可以遮住我的脸吗？遮得住吗？遮不住，对不对啊？所以代表它够小，应该是我的脸太大了。好，不管了，反正呢，只要比我小，比我的脸小的，就是小。OK， 好，那大家呢就多多的包涵，好吗？好啊，好，那然后呢，第二个啊，这个壁道笑什么笑啊？你们又在笑啊？我脸大，你们又不是第一天知道，对不对啊？所以哦，之后啊，不管是什么苹果啦、三星啦。要出什么这个平板啦、iPad 啦，说什么哇这个掌上型，然后呢荧幕呢够小，怎么样比较？很简单，拿我的脸来比较就对了啊，比我的脸小的就叫做小，比我脸大的你绝对不够资格当做小，对不对？好的，来继续咯。好，气流啊，气流其实是壁刀最头痛的地方哦。气流会沿着壁刀对房屋垂直切割产生磁，影响磁场产生凶印啊。这个真的是 ，Gina 说老师的脸变瘦了，有吗？我最近跑步跑得比较勤快，你知道吗？那夏天要到了，夏天到了之后，衣服就会变得比较薄啊。那这个，你知道吗？我们有的时候上镜头，因为上镜头会被放大啊，那只要有一点点。那个身材走样就很明显，所以最近跑步跑得比较勤快了啊啊！好，谢谢 Gina 很细心哦，感谢你，感谢你。好，那我要化解这个气流，应该要怎么样去把它破解掉？好，讲到这个气流啊，要破解它呢，在我公布答案之前啊，好，我跟大家分享一个生活的经验啊，来。我们现在 有很多同学是马来西亚、新加坡的，对不对？或者是台湾有没有去过花东地区？好，花东地区那个海岸都会有很多那个消波块啊，有看过的吗？有看过消波块的吗？有没有 ？Spring 说，哈哈，现在我们外想向对面高楼倒下来，倒不到我家的楼哦，恭喜。那就不会有影响了。玲玲说老师有瘦了啊，你们这些回答给了我非常大的鼓励，太棒了。好，因为你们的鼓励让我有更强的这个动力啊，明天早上再继续接着跑，好不好啊？跑10公里、12公里，有什么哦 ？OK， 有看过消波块对不对？好。那有看过消波块的话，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我们日常的生活经验其实就可以用来去化解我们在这个壁刀啊，壁刀产生气流对我们家里不好的影响啊。好，那我要运用的原理是什么呢？叫做反射与分割。现在开始帮我打，你说五个字也好，四个字也好，好不好？来，帮我打。破解啊，反射与分割，你只要打这五个字就好了。反射与分割啊，现在帮我打哦。现在我们要正式进入哦，今天不能说正式进入了，早就已经进入了啊。现在我们要进入直播的第二个重点，我们要如何破解啊壁刀的气流对我们房子产生的负面影响啊？很多人呢、我分享我的一个想法啦，好不好？那见仁见智，好不好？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想法跟思维啊。为什么我会特别讲这个反射与分割啊？我相信看到壁刀煞呢，为什么会特别讲反射与分割？因为很多人想到壁刀煞，第一个直觉就是我刚讲的啊，我要挂这个什么山海镇，我要挂什么其他的化煞物这些啊。我先说这不是错啊，可是我的观点是这样子。如果说啊，这个气流，它真的会对我们家里面的磁场产生不好的影响的话，我问大家一件事情：我挂了山海镇之后，气流会因为这样子消失不见吗？
你们去思考这件事情，会不会？会吗？大家很理性哦，很客观哦，我们不要针对谁，我们也不要针对什么以前的这个，好像以前人的习惯就是啊，看到外煞哦，什么妖怪煞，什么什么，反正只要是外部的形煞，就挂八卦镜啊，八卦镜反射过去，给我对面的那个邻居，谁叫他之前他家的那个狗狗在我家的门口这个，随地大小便，所以我反射给他哦。我们不要这样想啊、哦，我们先想一件事情，如果说啊、哦，这个壁刀它产生的气流。哦、直接冲射到我家，然后我在我家门口挂了一个八卦镜，你觉得这个气流会因为我挂了八卦镜不见吗？第二个，这个气流会因为我挂了八卦镜，会因为我挂了山海镇，真的气流过来之后砰就反射回去，气流转了一个弯，一个 U 型的一个法夹弯回去，冲到我对面的邻居吗？我们好好思考这件事情好不好？当然我必须说，也许壁刀的啊，很多人会讲说，哎，老师，那壁刀它这个它投射在凹面镜里面，它就反射到对面呐、啊。OK， 你要这样讲，我没话说。可是如果现在我们讨论的是气流，因为我们说了啊，真正哈、哦、会对我们房子磁场一直产生冲射不良的这个负面能量的，是因为气流长时间的这个关系，对不对啊？不会，是不是？那既然不会，哎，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把顺序颠倒，作为调整一下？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把气流的问题解决了之后，再挂山海镇或者再挂化煞物，这样子才对？你们觉得呢？你们赞同吗？哦，我先说哈、哦，我今天不是反对挂任何的化煞物，不是反对挂山海镇，也不是反对挂八卦镜啊。哦，我是认为，我的角度是认为说，既然气流是壁刀、哦、最严重最会让我们这个房子磁场混乱的一个原因一个源头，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先把气流的问题给解决，或者是先让气流它变弱了之后我们再挂八卦镜呢？为什么要这样子？我还是再次说、哦、因为风水、哦、其实就是人性，跟股票是一样的道理，它就是人性。人性是什么意思呢？哎，我们人的一个惯性啊，就是说啊，我外面有一个煞气哦，啊，我挂了一个哦，挂了一个，像我头上挂了一个吼、哦，挂了一个 iPad 哦 ，iPad 上面有先天八卦吼、哦，或者是有这个山海镇嚯、哦，哇、哦，那这样子哦，反射回去 ，OK， 那就觉得没事了。人一旦觉得没事之后，就不会管了，对不对啊？那不会管了之后，可是问题是气流在不在？气流在，那气流只要在的话，它就会无时无刻对我们房子一直产生不好的影响。可是房子的主人知道吗？不知道，他只认为说，哎，我已经挂了山海镇了，我已经挂了八卦镜了，所以应该没事了。人只要一放心，就会容易粗心大意。那万一有不好的事情发生的话，他完全不知道是为什么原因，对不对啊？好，所以来，那我们就进入，哎，那我们要怎么样把气流给解决呢？反射与分割，哇，这听起来好像很难去想象。哎，老师，你说什么反射与分割？你又在那边上物理课？好，刚刚一开始就跟大家去分享啊，就是问大家说有没有去过海边，有没有听过这个消波块和防波堤，对不对？哦，消波块、防波堤，来来来来来，有看过这个吗？有没有看过这个东西？各位同学有看过吗？哦，我相信台湾花莲台东的朋友一定都有看过，因为这边是沿岸，这个就是消波块啊、哦，一个一个的叫消波块，这一个的一条的叫做防波堤啊、哦。那这个防波堤基本上是有很多消波块所构成的。那防波堤的这个原理呢？啊、哦，消波块和防波堤。那防波堤的原理当然啦、哦、最简单的一个道理就是，诶，我突然有很大的海浪过来了之后，它经过了这个消波块，然后呢，诶，它的这个大海浪会被分割，会被切割，哎呦，这个角度好难抓、哦、会被切割成很多的小海浪。来，这个要怎么看呢？来，我这样看，诶，不对，是这样子哦。来，好，来，好，我今天来，我们来假设看这件事哦。今天有一个非常大的海浪，哇，这样子冲过来哦，冲过来，哎，它怎么又变色了？不好意思哦，因为 用平板，有的时候熟悉的镜头，它抓那个，哦，会抓的有点。好了，大家
委屈一下好不好？可以看的可以理解吗？可以理解吗？哦，我看，哦，哦，好，好，我今天假设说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海浪冲过来，如果说今天没有这些消波块或防波堤的话，这个海浪它直接哦，直接这样子哇，直接这样直冲下来到我们这里的啊、哦，到我们民宅这边。可是因为今天有这些消波块和防波堤的，这个大海浪它会被切割，还有反射很。变成很多很多的小海浪，哎、欸，它首先呢，我先这样子来看哦，好，哎、欸，哦，有看到吗？我这里有这个小小箭头哦，来，这一个啊、哦，这一个方向，它就所谓的反射，也就是我的大海浪过来的时候，它碰到我的消波块或防波堤，它会反射，会有小海浪被反射回去，所以会产生白色的浪花。那另外呢，诶，我是剩下的海浪，我通过这些消波块和防波堤之后，它的冲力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小，所以你看，诶，它几乎是慢慢流的，不像前面这里是有冲的，懂我的意思了吗？所以呢，所以从这个我们从日常生活当中，我这个消波块和防波堤，它就能够，诶，就好像我刚刚讲的大海浪，它被分割成很多小海浪嘛，好，那这个我要怎么样去把它应用在我要消除这个什么消除壁刀的气流嘞？哎，我举一个例子啊，日常生活当中有一样大家常见的东西叫做盆栽。其实盆栽它就能够当作我们化解壁刀气流的消波块和防波堤啊。为什么呢？来，我们看一下，我们今天就讲想象啊，今天呢如果有一道很强的风。很强的风直直的吹过来啊，这风很大很大啊，不管是什么台风龙，哎，不能是龙卷风，不管是台风啊，或是壁刀的这个气流啊，它这样直直冲过来，所有的风它在经过这个叶子的时候，哎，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哦，气流它只会走直线，它只会走直线，所以气流不会说因为前面有树它就绕一个弯过去，不会啊，气流没有那么聪明啊，气流没有大脑的好不好，气流只会走直线，所以当如果又说一个直直的气流这样垂直冲过来啊，当它经过我们的盆栽之后呢，它就会产生反射与分割啊，反射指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一段啊，就好像我们刚刚消波块防波堤对不对哦，我这个哎，很大的一阵风进来之后，我的有一部分的风被反射回去，另外一部分的风，哎，它穿透了树叶，这些树叶就是刚刚的消波块。那当我的大风穿透过树叶之后，它就会变成很多很多的微小微弱的风啊。我们只要能够做到把大风反射分割成小风，那恭喜各位啊，那这个壁刀对我们产生的气流。就很弱很弱啦、啊、好，那这样子接下来我要给各位出的题目你们都知道答案是什么啦、啊、好不好，首先来这两个图案，我相信各位同学在上一次的直播都见过了是吧，啊，第一个呢，来我先看，哎呦，这个真的不是很会用，好 OK， 好，来这里有个壁刀对不对，当初说呢，哎，老师，这个壁刀看起来高度比我低耶，应该不会受影响，对不对？答对了啊！但我相信还是有非常多的同学会很担心，不行啊，老师啊，我眼睛还是看得到壁刀啊，我很害怕，那怎么办啊？我还是不放心，对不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来，我们看这边，这边，这边，哦，这里也有一个壁刀，哇，这个壁刀看起来，哇、哦，老师好像很高耶，其实实际上。它跟我们的高度差不多，重点是什么呢？来，我们看它这个壁刀的深度不够啊。那如果说我们想要完全去消弭掉，哎，这些不存在的壁刀，我们可以怎么做？很简单喽，啊，就照我们刚刚讲的，我们只要在壁刀的正前方，假设说，哎，我这一面，这一面是我的壁刀啊，我们要很客观，壁刀的正前方这一块这部分。哎，我们在自家的阳台上面放上去盆栽就可以了。所以为什么会说盆栽能够化壁刀？我相信很多同学会很怀疑，我保持了一个很大的一个问号。他说：“老师不对呀、啊，化壁刀应该用化煞物啊！啊，盆栽看起来很疗愈、很可爱，我看的心情很好，怎么可能够化壁刀？可以啊，而且甚至我必须说。”盆栽它必须要在最前线，因为它在最前线的时候，哎，我们看哦，刚刚的这个，哎，不对，来，
就算哦，我们看这个图好了，就算它有一个气流过来，可是我们有盆栽在最前线挡住之后，啊，我这个气流穿透过这些树叶，它就变成很微弱、很微弱、很小的气流。那很微弱、很小的气流，如果说我们还想要再挂一些这个化沙物的话，它就能够99%的把这个壁刀负面的影响给分解掉了嘛，对不对？好不好？来，同样一个道理，来这个这两个图，你看这是一个壁刀，但是它不是一个完整的壁刀，为什么？因为它这里有凹进去，对不对？还有再来这里。这里看上去也是一个壁刀，但我也说它不是一个很完整的壁刀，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它这一段、真正壁刀的深度不够。好，类似像这种很微弱、看似很像壁刀的这个问题呢，怎么解决也很简单，我们也透过盆栽就可以很有效的去把它给化解掉了，好不好？好，那所以呢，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方式哦。在上一次的直播跟大家分享了如何去理性客观的、用六个条件去判断壁刀对会不会对我们产生影响。今天呢跟大家去分享呢、就是说我们用很生活的这个盆栽，我们就能够在第一时间把盆栽的气流会对我们产生负面的这个能量把它降到最低。那降到最低之后呢，如果说我们还想要再更严谨的、这一点的话呢，我们就很客观啊，就很客观，就是你想要挂化沙物，你就挂化沙物。那如果说你不想要挂化沙物的话，其实也不会有太大的关系，因为盆栽它本身啊，它本身的一个怎么讲，反射以及分割的这个作用，它已经能够把气流给分散掉了，已经分散掉了，好不好？但我还是再次说哈。针对壁刀我还会再开第三集，因为的确有一些壁刀的状况很严重，它是紧贴着我们的后阳台、紧贴着后阳台，而且这壁刀非常的深、那针对这种状况呢，我会在第三集告诉大家应该要怎么样来做、那一种的确是、真的不是很好、好不好、那有同学有在问说，诶，那老师，那我这个盆栽我应该要怎么样来摆？好，那其实盆栽呢，盆栽摆的方法很多，当然我建议的啊，第一个，如果我们能选择一些吉祥的植物，那是最好的。那吉祥植物，比方说像我这张图啊，这张图它叫做有人叫它金钱树，也有人叫它金钱榕啊，金钱榕，榕是榕树的榕啦啊，金钱树或金钱榕。那为什么它会被归类为吉祥植物？第一个，因为它的叶片比较厚。叶片厚，它也代表的是叶片里面富含的水分多嘛啊，所以它看起来很饱满很福态啊，它就叫做这个吉祥植物啊。那又或者是说呢，像其他的比方说万年青，它也是吉祥植物，或者是像台湾有那个叫做白水木啊，白水木它也是吉祥植物，只要是它代表的长寿的，然后它代表它的叶子它是属于这种福态的很饱满的，诶，其实都可以放。那么高度呢，好，高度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哦。我们一个高度原则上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必须要很务实的去观察我们的壁刀它的高度有多少，最基本的一个高度啊，就是说我们人平视出去，我尽量不要看到壁刀啊，所以就是说，哎，我可以这样，有几种方式啊。一种方式呢，我的盆栽我从底我直接这样子往上，哎，我的顶部就到这边。另外一种方式呢，其实在台湾有一些的阳台它是可以挂花架的，那挂花架的话呢，那所以花的这个架它已经有一个基本的高度，那我把盆栽放上去之后，我盆栽的顶部，就是树木的顶部啊，它只要能够把壁刀给遮挡起来，这样子就足够了。因为我刚讲到一个重点呢、壁刀的气流它基本上它都是这样子走直线的，它不会这样子走啊。那所以呢，我们只要在平视上面能够把壁刀的气流给挡住，或者是我们能够产生反射跟分割，它就有它的效果在了，好不好？那。诶，我觉得这位同学问得非常的专业哦。好，那接下来那我就要再跟大家分享一个更进阶的用法啊、叫做盆栽的进阶用法啊，盆栽的进阶用法。好，这个盆栽的进阶用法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好，我先讲哦，
今天呢最后一个部分啊，盆栽的进阶用法，我没有做 PPT 啊，那我会直接口述的用讲的。那如果说大家可以的话啊，老同学们啊，老同学们，大家互相帮忙一下，帮我做个笔记，好不好啊？因为通常讲到摆盆栽，除了说哎有人会好奇，那我要摆什么样子的植物啊？那再就是我要摆什么样的高度啊？那其实最多人会问的，老师我要摆几盆？是不是啊？我去帮很多的朋友在服务啊，往往给他们建议摆盆栽的时候，他们都问说：“老师，我要摆几盆？我要摆在哪边？”好，那其实我们在讲壁刀啊，那壁刀它之所以会形成外煞，就代表就是说它一定会切到我们房子的某一个方位。那以房子无非就是八个方位啊，八个方位。OK， Candice 问说虎尾兰可以吗？其实虎尾兰是可以的，因为虎尾兰它适合摆在屋外啦啊，更何况如果说我们的这个用途或者我们的目的是为了要化煞的话，其实虎尾兰 会是蛮好的一个选择啊。那只是虎尾兰要特别留意啦，因为我曾经去过一个同学家，他的虎尾兰他养哦养得太好了，他真的很会养，我第一次看到虎尾兰长得比人高的。好像这种虎尾兰太高的话，我建议我们把它拿到这个楼下或者是庭院里面，不要把它摆在这样高高的尖尖的摆在阳台上面。好，因为毕竟它再怎么说是一个尖形的盆栽啦，除了安全性之外，那再来呢，我们人看到之后心情上也会比较有压迫感。好，这是一个建议，好不好？那当然虎尾兰你说除了摆在阳台之外，你要摆在厕所可不可以？也可以啊，只是像这种尖形的，我们就尽量不要摆在家人会团聚的地方，客厅、餐厅、卧房、书房，这些就尽量不要摆了啊。好的，来，好，那我刚刚讲到了，就是说不同的壁刀，每个坐像它可能都会有不同被切到的方位，那其实每一个方位适合摆放盆栽的数量都不一样啊。Hello Jennifer， 我看到你的问题了哦，抱歉，那我先把今天的内容讲完好不好？ Jennifer， 不好意思哦，我讲完之后我再回头看各位同学的问题。好的，那所以来咯，好，那各位同学呢，那你们可以在，因为现在已经天黑了啊，明天白天的时候，早上起床的时候，如果您家外面你也觉得疑似有壁刀，或者是你很确定是一个壁刀的时候，请你把你的这个手机的指北针打开，你去看一下你的这个壁刀是位在您家的哪一个方位。好，接下来就是开始要做笔记咯啊。第一个呢，如果你发现啊这个壁刀是直接从您家的西北方和北方直冲过来的话啊，西北方和北方冲过来的话，那我建议您的盆栽可以放一盆或者是六盆啊。一讲到一和六，我相信有很多的这些老同学啊，都是啊，我知道接下来应该要怎么样去分类了，对不对啊？像比方说我们的小赵啦、Esselin 啦。啊，我相信有很多很多的同学，非常认真的同学都知道了啊。一讲到西北方和北方，那我就知道了。好，帮我做笔记哦，好不好？如果说啊，我再讲一次，如果说您的壁刀是从您家的西北方和北方直冲过来的话，那我建议你可以在相对的位置摆放一盆或者是六盆的盆栽。好，那如果说您的这个壁刀，你外面的壁刀是从南方直冲过来的话，那你可以在阳台摆放两盆或者是七盆的盆栽啊。那这个两盆或七盆，那到底要放二还是七啊？依照您的这个阳台的宽度为主啊。如果你阳台很宽，当然你就摆七盆嘛。啊，那如果你的阳台真的不大啊，或者你只有一个露台，台湾叫露台的话，那你就摆两盆就 OK 啦。哦，好不好啊？那所以如果说我刚刚讲二七啊，OK， 好，我更正一下啊。如果说您家的这个壁刀是从这个东南方和南方直冲过来的话，东南方和南方直冲过来的话，那就摆两盆或者是七盆啊，两盆或者是七盆 ，OK 吗？帮我做一下笔记哦，因为在接下来讲的很多哦。如果说啊，第三种第三类咯，如果说您家屋外的壁刀啊，如果说您家的屋外的壁刀是从东北方和东方直冲过来的话，那建议你可以放三盆或者是八盆的盆栽啊，三盆或者是八盆的盆栽。好，
那最后一个，如果说您家屋外的壁刀是从西南方或者是西方直冲过来的话，那建议您可以放四盆或者是九盆的盆栽哦。好的，哎，大哥，怎么都没有人在帮忙做笔记？你们光这样听就 OK 了吗？啊，知道有听到我在讲，我需要再重复一次吗？啊，你看我们的小编，我们的小编多么的辛苦，急着在帮大家一起在回忆压梁的迷思哦。然后，好吧，我再讲一次啊。哎，大家可以的话，帮我做个打一个笔记，好不好？啊，因为我相信有些同学可能听着不飒飒，开始很紧张，因为他可能连自己屋外的壁刀是从哪里冲过来都不是很清楚啊。我再讲一次哦，好不好？我再讲一次啊，那个什么 Diana， 应该是 Diana 吧，对不对？啊，小编需要看回放。嘿，我们的小编是无敌的嘞。啊，丁丁说：“老师放心，小赵会被帮大家做笔记。我们不能一直拜托小赵啦，小赵很辛苦哎，是不是啊？好不好？来来，我再讲一次啊，我只有四种组合啦，只有四种组合啊。第一个，如果说您家前面的这个壁刀，我就不多说了，我就不废话多说了啊。如果壁刀是从西北方和北方直冲过来的话啊。”我在相对应的位置，我放一盆或者是六盆的盆栽啊。如果说我的壁刀，屋外的壁刀是从东南方和南方直冲过来的话啊，那我在相对应的位置放上两盆或七盆的盆栽。如果说小赵说饿了饿了，哎呦，你看看我们的小赵就是啊，这个热心公益，对不对啊？来，我看什么？陈如兰说：“屋后方、西北方呢？”哎，如兰，你问的这个问题就问得很好了。对，我就是鼓励，我一直在抛砖引玉，对不对？我希望大家多问问题。如果说呢，你发现后面家里的屋后面西北方有盆栽，很简单，你就在屋后面放上六盆，一盆或六盆的盆栽，对着这个壁刀就可以了。好，我继续讲哦。还有两组，如果说你发现您家的壁刀。哦，不是您家屋外的壁刀是从东北方和东方直冲过来，那就放三盆或八盆的盆栽啊，相对应的位置。最后一组咯，如果你发现您家的盆栽，你看啊，我讲到都有点错乱了。如果您发现您家屋外的壁刀是从西南方和西方直冲过来的话，啊，就放四或九盆的盆栽。好了 ，OK， 来，哎，你们又在刷笑脸了，真的是啊，哦，来，所以哈，今天跟大家分享了啊，这个盆栽啊，要化解壁刀的一个进阶用法。好，那为什么？就说，哎，每个方位都有适合摆放盆栽的数量呢？为什么要这样做呢？难道我不能只放一盆就好了吗？当然可以。如果说你只想放一盆，你觉得说我的空间只能放一盆，那你就放一盆，这最基本的，好不好？可是在上一次的直播也有跟大家分享啊，我必须说，其实中国的风水啊，它是来自于哪里？来自于河图和洛书啊，来自于河图洛书。以前没有所谓的风水啦，以前也没有所谓的方位啦。我跟你说哈，好啊，算是额外聊的啦。其实风水的一个演进啊，它是这样子的，它是从一个太极啊，从无极来的，它一个顺序这样子啊，我讲一遍啊，你们记得起来就记啊，记不起来你们看回放，顺序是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是什么？两仪就是阴跟阳啦。以前没有所谓的什么东南西北，没有八个方位啦，以前叫做阴阳家，知不知道？其实哈。左青龙，右白虎，前朱雀，后玄武。什么左方要高，什么右方要低，后方要有靠，前方要开阔。哦，这些它的原因是来自于阴阳家，是因为阴阳要调和的关系。哦，不是什么凭空而来的，好不好？它的逻辑是这样啊。哎，我刚讲什么？哦，太极生两仪，两仪生四象。四象指的就是我刚刚讲的东南西北，这个叫四正方，四正方。四象生八卦
哦，到四象产生了之后，再产生这个八卦。这个八卦其实指的就是谁？指的就是后天八卦，就是八个方位啦，知道吗？哦 ，OK， 好了，哎，怎么跟你们讲这些？好，来，我们来看一看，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哦，修倩有说喽，西北方和北方一或六，然后呢，东南方和南方二或七，东北方和东方三或八，西南方和西方四九盆栽。哦，好，哎。看到 C 圈的笔记，我突然想起来我要跟你们讲什么了。你看，糟糕，我觉得我现在要开始吃银杏了，好好保护我的脑袋。这个金鱼的记忆啊，你知道吗？我手开始发抖，这是一个老化的前兆哦。好好保养自己的脑袋啊。好，其实每一个数字，每一个方位都有自己代表的数字啊。那如果说在方位我能够摆对数字的话，那代表哎，我在这个方位我所形成的气场。或者是说，哎，我们讲的，我们讲的神话一点啊，就是说由盆栽所打造出来的结界就会更完整。那因为我们放盆栽的目的，我们是要挡外煞嘛，是要挡外部的气流嘛。啊，那如果说我们能够，哎，跟方位的树木结合为一体的话，那其实我们在挡煞的这个功能性跟有效性就能够大大的提升了哦，好不好？所以不要小看这个盆栽的树木哦，哦。好的，来，我们来看看哦 ，Michelle， 我只听到三个壁刀从以下方向切过来摆放的盆栽处，东南方南方放二或七，东北方东方放三或八，西南方西方或四或九。OK， 小赵你不错了啦，你听到后面三个，刚开始的没有听到。好啦，来来来，哎，对啊，对对、啊，我答应的这个同学要回答问题了，所以我往前看一下哦。还有一些时间，哎，各位同学，如果有问题就问哦。我现在往回看一下，嗯，来，这个新上还是陆陆续续有新上来的同学哦。那今天我们再分享一下如何去化解壁刀的气流哦。Jennifer Curry， 请问老师，阳台看出去左前方建筑物大概八楼屋加屋突。我们是九楼，距离十米道路，右边是学校大操场，这样算吗？好，来 ，Jennifer Curry， 对不对 ？Curry 还在不在 ？Jennifer，Hello， Are you here？Jennifer 还在不在 ？Jennifer 你在的话呢，你给我回答我一个笑脸就好了，好不好 ？Jennifer 还在吗？来，我们大家，我把 Jennifer 的问题啊，哇 ，Jennifer 的问题呢，我再重复一次，那看大家能不能一起帮 Jennifer 来回答，好不好？我相信这个问题大家应该能够回答哦。好，来，Jennifer 说，我从阳台看出去左前方。好 ，Jennifer， 你问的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刚好呢，我就把上一次，因为可能 Jennifer 上次没有跟到我们的直播，可是没有关系哦。来 ，Jennifer 说，我左前方大楼八楼哦，我们家是九楼。好，来各位，你知道吗？用这个平板就会有一个很讨厌的问题哦，就是我的手好像就是要一直这样子。好，来来来，来 Jennifer， 来，我找到这张图了，啊，看到了吗？哦 ，Jennifer 的问题是这样子啊、哦，来。哦，他家对面这一栋，我假设说这是 Jennifer 对面的这一个大楼，这里是八楼啊，这里是八楼。然后 Jennifer 呢 ，Jennifer 说，哎，老师，我家住在九楼啊，住在九楼，那距离有十米的道路，距离有，哎，这里是十米啊，那右边是大操场，这样算吗？啊，算不算什么呢？我先说，我目前这样听起来，哎，就 Jennifer 问的问题，可能会怀疑两个部分，第一个呢。在八楼上面这里有一个屋突，那这里有个屋突的话就会直直的对到九楼的 Jennifer 的住家，所以可能会有壁刀。第二个呢，这个屋突因为很多人对于屋突的一个直接给它贴标签叫做小人探头，所以可能存在这两个外煞在啊。来，各位同学，请大家我们现在不要管说答案到底是对还是不对齁。我刚讲的这两个外煞，一个叫壁刀，一个叫做小人探头，你们觉得存不存在，或者是说成不成立？
啊，成不成立。来，我们从这张图啊，如果说有参与破解壁刀的迷思第一集的同学呢，啊，我相信这个问题应该很快就能够回答出来了啊。好，懂了吗？大家可以听懂了 Jennifer 的问题了吗？啊 ，Jennifer 在 OK， 好。来 ，Jennifer 说更正，他是11楼加乌突。好 ，OK， 11楼加乌突。好，我先回答哦，我先回答这个 Jennifer 的问题。所以我们现在应该颠倒过来喽啊 ，Jennifer 在9楼啊 ，Jennifer 住在这边，然后呢，他家对面这里也是9楼，上面是10楼，然后这里有个11楼，对不对？好。来，通常啊，我们要换算判断的一个方法很简单。如果我家是9楼啊，那通常一个楼地板的一个高度是差不多3米，对不对？啊，是3米高。所以呢，那代表一件事情啊，就是说，诶，这个壁刀又对我产生，或者说这个外煞要对我产生影响的话呢，它必须要比我的楼地板高才有可能会产生影响，对不对？好，来，哎呦，等一下啦。好，来，这个状况啊。好，可是呢 ，Jennifer， 你刚刚也说到了，你中间这一段是多长？你中间这一段有十米，将近有十米宽，对不对？那如果说有十米宽，那我除上平均一层楼是三米的话，换句话说，你这一段来，你这一段这两栋的距离有三层楼这么高。可是关键是你是在几楼？你在9楼，然后你的乌突是在几楼呢？你的乌突是在11楼。所以呢，你们两个的高度差只有两层楼，那简单的讲啊，它对你不会产生高压的影响，这个请你放心，好不好？好，那所以这样子大家会换算了吗？会换算了吗？我们要很基本的从我们居住的这一层楼，要从我们居住的这一层楼开始算起哦。哎呦，哦，用这个直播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它那个光线有时候它没有办法感应的非常的明确哦。好的，来，我们看，Diana 问说，老师穿堂煞要怎么做？哎 ，Diana， 你是说穿堂煞吗？穿堂煞应该要怎么做？哦，如果 Diana 你是说穿堂煞吗 ？Diana， 啊、哦，麻烦您跟帮我确认一下好不好？哎，穿堂煞应该是穿堂煞哦。好 ，Rachel 问说：“老师，金钱树或金钱榕都可以遮挡住壁刀视线即可，没有错。”来，我们 Candice 有问说：“如果阳台的盆栽叶子枯掉了，是磁场不好还是空气的问题？”阳台对面是一座高楼。OK， 这个问题我也常被一些同学问到，就是有些同学他们很奇怪，就是养盆栽怎么养，就是养不活啊、哦。那我比如说养那个盆栽啊，它就好像是我们气场一个磁场的一个温度计啊，一个温度计啊。那如果说呢，哎，在举例来说，哎，我在西南方，我真的怎么养都养不活的话啊，那我建议我们可以选择一些比较像这种尖形的啊，比较耐应该是说比较耐养的啦。好、啊，我们不要养这些。可能开花植物啊，或者是说呢，我们不要去养一些那种叶子很小很小的植物，就是我们一定要每天浇水。我们尽量去养一些它耐重的啊，像是我刚讲的这金钱榕，其实它就很耐重啊。然后呢，或者是说我们养这些这个虎尾兰的话，那就算气场不好，其实它相对的也会活得比较久一些啦，也会活得比较久一些啊。OK。好 ，OK， 我们来看一下。那你说是磁场不好还是空气的问题 ？Candice， 我觉得哦，我个人认为了哦，如果你是摆在阳台，它有接触到外面的空气的话啊、哦，我觉得那是一个空气的问题了啊、哦，我觉得跟磁场的关系不是很大。啊，但如果说我们是放在屋内的话，就是你可能就在屋内某一个位置，你怎么养这个盆栽就是养不活，哎，那可能就是磁场的问题，好吗？就是屋外跟屋内，其实它分别的方法是有点不太一样的啦。哦，好的，我们来继续看，排除自己不会养的问题是，好，我们来看，还有没有其他同学有其他的问题？有吗？来。
好，那如果没有其他问题的话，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原则上我们就要进行到这边咯。哦，我想很多的同学都在问这个盆栽的高度，来，盆栽的高度哦，盆栽的高度原则上我再次说一遍啊，就是基本上呢，我要能够挡住我这样水平看出去，我以我水平看出去为主哦，哦，我不用刻意这样抬头起来看，以我水平看出去，能够挡住壁刀的高度就可以了啊。但是呢，如果说，如果说我这个相对我的窗台的高度比较高的话，我建议啦哦，我们可以放一些花架。因为花架它能够帮助我们把这个盆栽的高度往上提，我们就不用种这么大盆的盆栽。哦，但是讲到盆栽哦，我要提醒哦，不论我们种什么样子的一个盆栽哦，它这个高度绝对不要影响到我们的采光，这一点很重要。哦，因为有些同学很喜欢养盆栽，然后甚至会觉得说，哎，我盆栽养得越高，养得越壮，我觉得成就感越好。但是如果影响到这个采光的话，哦，一定要定期的去修剪，绝对不要乱啊！谢谢，感谢你们啊，这个一定要记得哦。嗯 ，OK， 小袁问说，老师，如果我住三楼，对面壁刀总共九楼，跟我住的一样高，也是九楼，这样算壁刀生煞吗？对面壁刀共九楼，跟我住的一样高，也是九楼。哦 ，OK， 好，小袁，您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哦。我希望我们大家能不能这样子哦？如果说呢，你们对于自家啊屋外的这个壁刀有疑惑的啊，就是不真的不知道怎么样很明确去判断到底高度、距离、深度啊，包括角度啊，是不是有切到我们自家的话呢？您可以在明天白天的时候，你拍一张照片。你拍了照片之后呢，如果你不介意的话，你可以发在今天直播的下方，你把照片发上来。啊，那不管是我也好，小编也好，哎，就会很明确的，能够帮你判断这到底是不是壁刀。那当然了，如果说您觉得有点不好意思，或者不太想要让人家知道你的问题，你也可以发私讯啊到我们的粉专里面。那小编看到了都会很热心，他能够回答的，小编会先回答。那如果小编回答不了的呢，小编也会把问题反馈到我这边，好不好？小袁，那我觉得这样子是最准确的啦，我们大家不用这样子凭空想象 ，OK， 好不好？来，我们来看看，Rachel 说，老师问个题外话，家中养两条狗 ，Hello， 泡泡晚安哦。这个家中养两条狗，就会被长辈念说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因为会哭，真有此一说吗？我觉得这个是长辈的一个可能在某些地方的一个习俗啦，啊。那我觉得这个见仁见智啊，见仁见智。像我家有三只狗，我家就有三只狗，本来是两只，然后两只生了三只，变成五个口啊。那当然有两只的狗宝宝跟别人结缘送给别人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不见得了啊，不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了。再说了，其实我们现在养狗，狗跟我们的家人一样，是不是？那你总不可能说，哎，我一家就两口人，那我们两个人也是两张口啊。啊，是不是？我们转运就转运了，啊，转运就转运哦。好的，来我们看，Jason 有问说，老师，九运的房子向哪个方位最好？哎呦 ，Jason 问的这个很专业嘞。好，通常以这个九运呢，因为2024年就正式进入九运了啦。那以九运而言的话，几个好的坐向，比方说像是坐南朝北啦。哦，或者说坐东北向西南啊，那这些坐向其实都不错了哦。好，但是这只是一个大方向啊，这只是一个大方向。其实实质上房子除了说看我这个三元九运的这个我这个纳气方我的坐向之外，还有很多地方要参考的啊。好，那所以呢，那Jason回答您的问题。来 ，Gina 问说，老师站在家里看出去，大门外有上下楼梯。楼上的梯级旁像一把刀向着我家大门口，应该如何改善？其实呢也是一样哦，因为您这样子形容的话，我怕回答的会不准确。如果 Gina 您现在手头上有照片，又或者是您方便的话，你可以在直播之后你拍一张照片
从您家的门口看出去，你拍张照片，你不管是放到直播下方，或者是呢，你私讯到这个粉专里面，我们看到了就能够很明确的回答你了，好不好？因为很多时候我必须很务实的讲，判断外煞这个所谓的形煞，我们的远近高度都会有差别啦，不见得说每一个状态都是用同样的方法来解决啊。来，我看 Jennifer 说，请问老师，阳台房间窗户装隐形铁窗可以吗？会有什么煞气吗？不会啊，在我看起来，隐形铁窗不会有什么煞气呀。当然了，好，你说家里面只要有这些铁件啊，或者是我们常说的什么那个叫做药罐煞，就是水塔啦，只要有金属的部分。怕的就是如果我有太阳西晒的时候，它照到铁件它会反光，如果这些反光直冲到家里面射到人啊，那当然对这个叫做光煞了，对于人的情绪上面就会比较容易浮躁，这个的确是不好。可如果说没有这些反光影响的话，我不认为说这个铁窗会有什么煞气耶。好 ,OK? 不要讲的说什么铁窗上天罗地网，这个是莫须有的事情哦。好吗？很多时候我们装铁窗的目的是什么？第一个为了安全，第二个为了防盗，这两个都是为了我们家人自身的安全着想。那你说这个安装铁窗，你说它是天罗地网，你不觉得这个有点算了。来继续，狗仗人势。 Rachel 说，年轻人不会禁忌，老人家就禁忌一大堆。这有时候家里面，我觉得啦，长辈啦，长辈讲的话，毕竟我们还是尊重一下啦。那可是呢，家家有本难念的经。那，今天我就是单纯就命理的一个角度啦，是说其实并不存在说什么家里面如果养了两只狗啊，那可能口舌争执会比较多啊，不会有这个情况的啊，请您放心。来。Diana 说穿堂煞应该怎么做啊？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因为穿堂煞已经非常广泛的被大家列为阳宅第一煞啊，说什么阳宅第一煞最忌穿堂煞啊，怎么阳宅第一煞最忌穿堂风啊？那其实穿堂煞它要形成的一个条件，不外乎它就必须是要有直直的气流从大门直接贯穿客厅，或是贯穿我们的这个房子中间啊，到后阳台到后门啊，这个叫做所谓的穿堂煞，对不对？所以呢，那在以这个逻辑上面的话，最重要的一点啊，它要有风产生啊。那如果说呢，我这个大门打开啊，我没有实质的风从外面灌进来的话，坦白讲它不构成穿堂风。那既然没有穿堂风，怎么会有穿堂煞，是不是？所以我建议 Diana 你可以做一件事情，当然现在晚上开门也许碍于这个安全问题隐私问题不是很好，可是您在明天早上的时候，您可以早起，或者你起床的时候呢，你把大门打开，打开多久呢？不用久，三秒钟就好。你打开三秒钟之后，你站在门和你的后阳台，或者是说你站在门和另外一个气口中间，你去感受一下有没有那种非常强烈的风从大门直直的灌进来，贯穿过你的身旁，有没有？如果没有的话，那就代表的是你开门不会产生风。只要开门它没有产生风，它就不构成穿堂风。不构成穿堂风，那就没有所谓的穿堂煞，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其实我们你们可以上网络去查了，穿堂煞或穿堂风，它讲的就是什么？它最让人诟病的就是不聚气这三个字，对不对？因为他说哇，这个风直接灌到屋子里面，把家里的气吹得乱七八糟，把家里的财气人气一些旺气全部给吹到后，从后门给吹走，对不对？大部分的这个形容都是这样子。那关键是对啊，那要有风啊，而且要是要有大风啊，要有大风把家里面的气全部都刮走啊。那我们再客观的想一件事情，爹呢，我们现在，大门会开的时间点是什么时候呢？就是我们出门上班的时候
啊，但是我们门一打开关起来，其实加起来的时间不会超过两秒钟，对不对？那你说不足两秒钟的时间，你要产生多大的风，哎，让这个家里面会有这种啊什么气被带走啦，气被留不住啦，啊，这个几率真的很小。而且如果说你是住在电梯大厦里面，电梯大厦什么概念？我大门一打开，看到的是什么？看到的是我的邻居啊，邻居的门，看到的是我的梯厅，看到的是我的公共空间啊，那怎么会有风呢？不会有风嘛？那不会有风，就不会有穿堂煞啦，对不对？哦，那所以这个点呢，你不用过度去担心啦，好不好？那有狗说，我养哈士奇，天天都拆家。对啦，其实狗吼是人类最忠实的朋友，啊，煤球就在这里睡觉啊，啊，你看。他睡得好好的啊，我在旁边一直哔哩吧啦，他也不管我，他就在乖乖的睡觉哦。嘉轩问说，老师，西方及西南方有壁刀是摆二或七还是四或九？四或九啊，四或九。然后呢，南方和东南方有壁刀是摆二或七啊。苏芬问说，老师，请问我儿子在他们小时候有和祖父母合照？老人家已经往生了，照片要怎么处理？可以拿去焚烧桶烧了吗？谢谢苏芬。很抱歉，这一类的问题哦，我觉得我不太方便回答啊，因为这一个部分，我觉得每个人的见解和看法都不一样，好不好？哦，那苏芬很抱歉，这是你的问题哦，我今天就不方便在这里回答了哦。好，来，Jason 不用客气。OK，Jennifer 说，只要听老师解释完都很开心，谢谢啦，很开心能够解决到你们的疑虑啦跟问题啦哦。好，我看，谭秀，我们有一个谭秀，哎，那个字看不太清楚哦。好，我重复你的问题啊，老师，请问家的窗口比大门和房门高，应该要怎么办？哎，这个问题也问得非常的专业啊，这个也是我常被很多同学问的啊，因为特别是你知道吗？特别是台湾有很多的夹层屋，夹层屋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哎，我客厅挑高，我可能挑高六米啊，挑高六米这么高，那可是呢，因为我的面积不大。所以我会在六米高度当中，我在夹了一个两米八，可能是两米八的一个卧房在上面。那因为像这一类的夹层屋很注重收纳，那收纳的话呢，那要怎么样做？因为它挑高，所以我只利用垂直高度的空间，那就会有可能出现怎么样呢？第一个，我的柜子比大门高；第二个就是说我家的窗口比大门和房门还要高，应该要怎么办？其实我必须说了哦，这个大门呢，或不是这个窗口了哦，或者是说这个柜子了哦，比大门高的话呢，好，我不多做解释了哦，我就讲我的一个做法，好不好？我的一个做法是这样子哦，首先呢，像我就有一个夹层屋的一个客人哈。他的这个在他很注重收纳，那可是他能够做收纳的这个空间呢，只有什么？他只有整个这个进门的左手边啊，进门左手边整个柜子这部分。那因为他要增加收纳，所以他不得不把他的柜子的高度做得比大门还要高，因为他客厅是挑高的嘛，是不是？那这样怎么？那可是他就会很那个一个很大的一个疑虑，因为他接受到一个讯息是说，只要柜子窗口。或者是家里的厨房门或者是厕所门只要比这个大门高的话，这在家里面的气场会容易混乱，气场容易混乱叫做主次不分啊。因为呢，在大门相对于在以前而言的话，以前的建筑大门是很重要的，大门它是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所以任何的一个高度都不能够高过大门啊。那高过大门的话，代表就是说家里面的这个长幼会次序不分啦，然后小孩子会没大没小啦，啊，那然后呢，这个太太可能会比较强势啦，那就比较没有办法达成人和。那我就会建议他喽，我们第一个，我可以把我的这个柜子啊的颜色怎么样做的跟我的墙壁
是一样的。哎，这样子我视觉上我看不出来我的柜子有多高。好，第二个，我可以把我的柜子把它怎么样内砍在墙壁里面。内砍在墙壁里面什么意思呢？现在有很多的柜体啊，它不是这样子凸出来的哦，它是因为我刚好我的墙壁有个内凹的空间，对不对？那我内凹的空间，那我把我的柜体塞在墙壁里面，所以我看上去其实它跟墙面它是差不多是平行的，顶多就是柜子的框它有点凸出来啊。所以呢，我的这个体积我往内砍，再加上我的颜色和我的墙壁是一样的，那这样子就算我的高度比门高，其实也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啊。因为实质上它并没有一个柜体的一个形跑出来嘛，对不对？好，那那如果说回答这个您的问题的话，那如果家里的窗口比大门和房门要高，那我建议你可以把这个窗的这个框啊，有时候窗的那个框旁边它比方会有铁框，或者是说可能会有这种木框，对不对？啊，你可以把这个铁框和木框的这个颜色，第一个呢，你把它弄得跟墙壁差不多啊，这是一个方法。那当然第二个方法也是最多人常用的啦，啊，就是啊，你就把高度高出来的那一部分哦，你不管贴上雾面的玻璃贴，或者是你用窗帘把它给这样子遮起来，遮到多高呢？遮到跟大门一样高就可以了啊。这会是一种方式啦，但是这种方式不见得每一个人都适用。为什么？就好像如果说你是这种夹层屋的房子，夹层屋的房子我看过一个很奇怪的格局哦，它一面墙它上下两扇窗哦，下面这个窗比门低，上面这个窗比门高还要高。为什么？因为它这个一高它是到两层都这么高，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啊？对不对？那当然的，我不得已我就只能把这个窗户给封掉了嘛，哦，好不好？所以来这个回答你的问题哦，你可以第一个，你可以把这个窗口啊，窗框的部分，它的颜色弄得跟我的壁面一样，至少我从视觉上面看上去，它没有窗户框啊的一个形很明显的跑出来啊，不要这样子就可以了，好不好？好的，不会挂碍 ，OK， 谢谢小袁。小袁说我还放了屏风挡穿堂风啊。小袁，我跟您说哈，如果你已经放了屏风了，又或者是说呢，你在一开始的时候你就很认真，你做了玄关都已经挡住了。如果你已经做了啊，那你在生活上的动线都已经习惯了，那没关系，不用刻意改哦。哦，可是如果说呢，您家的坪数本来就不大，面积本来就不大，那你一直认为说我放了屏风之后，在动线上面很卡很不顺啊，那我建议你可以试看看。把屏风拿掉，然后呢，你去很理性客观的去感受一下大门打开的时候会不会有风直接这样子贯穿过来啊？因为为什么这样？因为它定义就是这样子嘛。我们并没有创造定义或是否决它的定义，我们是依照它的定义去改，真的实际的去感受，哎，是不是真的我大门打开会有这个风实际这样穿进来啊？对不对啊？好不好？来，苏泽问说，老师，请问大门缝会灌风进来哦？如果大门缝会灌风进来，我建议哦，苏珍，因为会灌风进来，它通常都会有声音呐、啊，啊，那有声音的话，其实对于家里面人的情绪上面，真的会比较容易浮躁，这个的确是哦。那我就会建议你可以在门缝那边，现在都有卖这个胶条，对不对？哦，苏珍，你是，如果你是台湾的同学的话，像特力屋啊。啊，或是一些大卖场里面都会有那个胶条，你把这胶条贴在门缝上面。第一个呢，它能够防止噪音；第二个呢，它可以防止过多的风从外面灌进来。还有第三个，你就要特别留意喽，这代表您家的屋外真的会有实质的大风哦，这样子往屋子里面冲，那你就要特别留意家里面哎会不会有穿堂风的问题了啊、哦，这很实在。哦，没有似是而非的答案，真的有风就要注意。那如果没有风的话，哎，我们就很理性客观的去思考家里面的整体的面积和动线到底有没有必要放屏风，好不好？来，君奶有问说，老师，家里面一定要有沙发、椅、电视机和茶几吗？其实这个逻辑是这样子了哦，就是在阳宅风水里面的每一个空间。每一个空间都会有一个主角啊，比方说像客厅的主角就是沙发，然后以厨房的主角就是瓦斯炉啊，以卧房的主角就是床
啊。那当一个空间如果没有自己的主角的话，总感觉这个地方哦，它是一个虚无缥缈的一个空间，不能讲虚无缥缈，这个太过玄学了，不科学啊。就感觉这个位置它没有一个明确的一个定义啦啊。那你说没有明确的定义有没有什么关系？坦白讲，在我看起来，我觉得还好啦，真的还好啦哦。像我们在台中有一位客人啊，有一个同学啊，他在电视他就不放沙发，他也不放电视机，他只放两张椅子啊，他只放两张椅子啊。为什么？因为他的一个解释是这样子，其实他长时间都会待在他的书房里面，因为他是 SOHO 族。SOHO 族的定义就是说呢，他的工作的这个地点就是在家里面。好，那他长时间在自己的书房，那他书房就有电视啦，然后再加上呢，那其实他吃饭的话是在餐厅吃，然后他睡觉就在房间睡，所以他会认为说，那其实我客厅我根本实用性很少哦，实用性很少，那我没有必要再多花钱去摆沙发，还要摆电视柜，还要再摆电视，结果放在那边生灰尘啊。所以呢，来 Gina 回答你的问题，那当你要去判断说我家是不是一定要有沙发、椅、电视机和茶几的时候呢，我们要很客观的去思考自己的生活习惯，到底客厅啊，我会不会长时间使用，或者是我使用的频率是不是很高？如果不是很高的话，哎，我觉得一个大原则，干净、整洁、明亮啊，你不一定要放沙发，不一定要放电视机，但是绝对不能够拿来当仓库。为什么？因为通常客厅的位置，大部分的客厅的位置距离大门都很近。如果说你把一进门的位置啊当作是仓库的话，那自然而然你的这个家里面的气场就会乱七八糟的嘛，好不好？哦 ，Gina 回答你的问题，不一定哦，不一定要沙发椅和电视机和茶几，但是务必要保持干净、整洁、明亮。哦，再怎么说，你至少要有灯吧，你准备一盏灯吧。是不是？或者你可以放这个层柜，很整齐的放层柜放在那边，整齐的摆放啊。Diana，不用感谢，不用客气，抱歉抱歉。好 ，Candice 问说，回风煞应该要怎么样化解 ？OK， 讲到回风煞，所有这些外煞哦，抱歉，我喝口水哦。所以我们讲的这个煞气，我觉得我们要很客观的去思考它的一个源头、一个原因啊。其实在回风煞呢，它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定义就是说，哎，我一面窗，哎，一面墙同时有两个气口啊，有两个气口。这气口是什么呢？可能会是一面墙会有两扇门，可能会一面墙有两扇窗，可能会一面墙有一扇门、一扇窗啊，这些都有可能会成就俗称的回风煞啊。其实回风煞在我看起来跟哭字门、哭字窗还有什么，还有这个啊蝴蝶门，对，就是蝴蝶门啊，哭字门、哭字窗、蝴蝶门、回风煞，其实这四样啊，这四个煞气听起来是四个名词，其实我们很理性客观的，我们去思考一下它的画面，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就是一面墙有两个进出口，对不对？好，那既然有两个气口跟两个进出口，那我们要避免的话啊，要避免怎么避免呢？那很简单嘛，就是我们不要两面同时开嘛。不要两个气，这个气窗同时开，这样子就 OK 了嘛。哦，我现在，哇，我这里没有白板呢。好，那当然针对回风煞的一个化解的问题，你说在电视节目上通常都会建议啊，我这一面墙，如果说我能够用一个柜子啊，当做一个阻隔啊，当做一个阻隔的话，那其实这样就能够破解回风煞的问题了，是不是啊？很多都会这样讲，或者是回风煞最常听到的一个方式呢，就是哎，我有一个前阳台，结果我的前阳台呢，跟我的厨房还有我的卧房啊的这个门是相通的，又或者是说我的前阳台跟我餐厅的这个窗。厨房餐厅的这个窗是相通的，那因为这样子啊，就会说哇，这样会产生一个圆形的这种回风煞啊，会回风煞。好，来，他一个
刚刚我讲的一个逻辑，就是说要产生回风舱，它一定有一个进气口，一定要有一个出气口，对不对？好，那如果说我们担心会产生回风舱的话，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哎，我两个窗，我不要同时开，不要同时进出，这样子它就不会这样子转的嘛，对不对？好，那另外一个方式，其实要破解它后，我们会发现，在中间加一个书柜，或者是说我在中间加一道墙。其实它取的含义就是什么呢？它取的含义就是我要打造两个不同的空间。我打造两个不同的空间，其实它就已经破解掉回风煞的定义了。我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说，不管是回风煞、哭字窗，或者是哭字门，或者是蝴蝶门，它都是在同一面墙、同一个空间、同一面墙。有两扇窗，有两个气口，它才能够成就所谓的回风煞，对不对？那很简单，那我们就是还是一样，我们就只要去思考一件事情，我们如何让一面墙啊，我可以把它打造成两个空间，这样子我就破解了回风煞的问题啦，是不是？啊，那当然这是这个定义上面呢，但是不管怎么样，如果我们讲说实际的这个回风煞。回风煞也好，穿堂风也好，它一定要产生实际的风，它才会有煞气啊。那我们就掌握一个大原则啊，我的这个两边的气口跟这个窗户或者是门不要同时开。比方说我在进这个厨房门的时候呢，或者我在打开厨房门的时候，我书房的这个门不要同时开，它就不会有气流啦，这样子就可以了，好不好？嗯，来，我们来看。蒙宁有问说：“老师，我都习惯早上开门，让屋内空气流通，风灌进来，空气流通一下。那这样习惯会影响聚气吗？不会的，蒙宁不会影响聚气，请你放心，好不好？阳光、空气、水，这个空气指的就是通风，通风非常的重要啊，非常的重要。所以呢，偶尔让气流进来一下，这些没有问题，没有关系。”哎，我这边语重心长跟大家分享一下哈，就是现在其实有很多名词啊，在最早以前其实都是不存在的。那以前的老祖先他们在生活上很注重通风还有采光，因为这是我们人在要生活居住的舒适最基本的条件。所以不管是说我们在做任何阳宅风水的化煞布局的出发点是什么？绝对不要违背我们生活的习惯，绝对不要让我们在这个家里面生活的这么的压抑啊！那通风非常好。那既然每天早上习惯通，我也是啊，我每天早上起床，我们家的这个窗户啊，落地窗、房间的窗户，我都会让它这样空气这样子一个流通，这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啊，对不对？这没有问题的啊。来，我们来看看，小袁问说，老师，如果挡穿堂风的屏风比大门高，比大门宽，可以吗？当然可以啊，小袁，来，我跟您说哦，其实这个道理哦，有点去判断我们这个鞋柜，或者是说我们对面的建筑物会不会对我们产生高压哦，它道理是一样的。如果说你的屏风比大门高，或者是比大门宽，那务必要做到一件事情哦，屏风跟大门的距离要够远啊，要够远，才不会让我们进门之后有压迫感啊，这点很重要，好不好？哦，如果说你真的要做到比大门高、比大门宽，那务必屏风要放得够远。好，够远的一个定义是什么？我刚讲了哦，就是我这个屏风，如果我这样子，哎，假设它倒下来哦，或者你可以去测量一下啦哦，如果我的屏风有3米高，太夸张了。如果我的屏风有2米高的话，那我大门到屏风的距离哦，务必要大于等于2米啊，如果能够大于2米是最好了，这样子才不会有一种高压的感觉。我们透过距离去把高压的这个高度给降低，这样子就可以了，好不好？来，我们来看看，好，不用客气，不用客气，没错，会灌进来，来，我们继续看哦。好，有没有其他同学有其他的问题啊？有整卷的方便裁剪又便宜，OK。好的，来，那今天感谢大家的聆听哦。我想说，除了这个判断壁刀
必到之外呢，那有很多同学真的在日常生活当中哦，会有很多的一些小疑虑一直困扰着自己啊。那也透过今天的直播呢，我们跟大家一起来聊一聊大家平常遇到的这些问题是什么哦。啊，今天时候也不早喽，我们直播就先进行到这边啊。那我们下次再见喽，好不好？大家晚安喽，拜拜。